今天带2位朋友，远从巴西来的叶小姐跟我先生。咖喱里面加的药材，因为还有刺的那个味噌和咖喱牛肋条一起吃，它就会有一点点粘稠的感觉，肉又很松软，在嘴巴里面化开。他没有得到500盘，还有米其林推荐。最惊喜的就是它的 menu， 西洋的颜色，住在这里的燕子。下次要带老婆来这里约会，这里不只有餐好吃，每一个地方都有它的故事。在竹子不只是吊着，可以当做隔间的作用。送客